是不是？拌饭挺好吃的，有味道。豆腐啊？嗯，不是原汁原味。我也吃了，好点汁拌饭。那个最近可以不用吃饭了，看饭店但是不想吃。Hello， 对，刚刚才吃饭，加吗？嗯，可以。对对，是约那个陈姐。吃播，我不是啊，我突然想到一件事情，我想来澄清一下，家人们，我想来澄清一下，我今天下午说错话了，家人们，我今天下午说错话了。我必须上来澄清一下，不然大家会有误会，知道吗？我上来澄清一下，松枝，哎，他们怎么是松枝的美食？宇文，你还在那吗？我已经不在松枝了。嗯，我到盱眙来了，知道吗？然后我说错话了，下午我得要澄清一下。所有人，因为今晚我没唱歌，今天我不唱歌，明天唱。明天唱。特意问了一个。Hello。没有了，继续吧。特意问了一个他们有文化的人，这两个字念什么？鱼台。鱼台。他说你不会是不认识独自读一半吧？他没有这个地方我去过，他就叫鱼台。笑死我了，斩钉截铁。所以这个最有文化的人是谁？我不知道，我要吊他一下。对，嗯，这个好好吃啊，这个拌饭快吃。电商的人普遍文化水平很高，知道吗？嗯。那不是211就是985。鱼台。都在说鱼台。人家整体。我不敢说了，我怕要说错话，等下别人骂我。211985。再跟大家说一下哦，16、17、18，我在东北。辽宁大连，我在辽宁大连，辽宁大连，说事情说三遍。盱眙的饭菜吃得惯吗？好好吃哦，吃了三碗了。大哥是水果那个，那是苦瓜吗？是的。不要说盱眙，这是苦瓜。杨小蜜，非常凉。我今天下午说错话了，家人们，我今天下午说那个门票进来了以后随便吃，我说错了，我不了解行情，我随便说错话了，是买了门票的进来有两斤龙虾，还有好多东西啊，还送的那些东西，还有送了很多东西，然后看表演，饮料一份，还要看表演，不是随便吃啊。哎呀我天，你浪和龙虾，嗯，什么时候到新疆伊犁？我的，你等等。心上人，我在新疆伊犁等你，巴音布鲁克等你。我们现在确定的是巴音布鲁克啊。我没有说，我说错了，不是随便吃，家人们，我错了啊。像巴音布鲁克也是稻草。不是随便吃，家人们，蛮好吃。今天他们说，哦，主办方在这里，主办方在这里呢。他们说我不够格，今天的舞台我不够格上。侯哥，啊，两斤龙虾啊。地方是库尔勒。在库尔勒。对，你说的对，我不够格上台。你够格上台，行了吧？你够格，我不够格。呜呼呜呼！但是你要去那个，啊，独库公寓，你看签了没？什么的都是他们说的啊，猴哥啊。
谁说的？就是什么话都是他们说的。嗯，我上的台呢也要说我，我不上台呢也要说我，不来了也说我，不来了也说我。就你够格行了吧，请你呗，好吧。别在乎。嗯，哎呦我天哪！但是你刀破了，你也要给他们拿。新疆好大，这个好像豆腐吃，豆腐在哪里？豆腐在好吃呢，豆腐真好吃。双标，就是说的你们双标，真的。你想说什么，猴哥？欲言又止，算了。不说骂人，你说吧，不能说脏话，对不起。就什么都是他们说的，反正啊，不能说脏话。因为这些人坏了我的功德，坏了我的修行。这次驻唱有谁？明天就知道了，明天就知道了，是不是啊？这几个。湖南人吃完饭就吃地方，我们现在吃饭的全是我们团队的人，小爱他们住在另外一桌，我现在都是团队的人，摄影师。我觉得我够不够格呢不重要，我觉得对于我来说，我一个在街边唱歌的小草根能够上到这个大舞台也是对，也很满足了，是不是？我够不够格不是你说了算，知道吗？找鬼物。我吃还好，好久不见，我下午播了，刚刚也播了，我播了三场了，还好久不见。为什么饺子没有任何？徐姨欢迎你。吃太多了，饺子咸的。嗯，这好好吃啊，这酸奶。今天吃了第三罐了。他们这个酸奶是没有任何防腐剂的。真正的勇者敢于挑战自己。对，就是要挑战。一口一个。一口一个，一口。啊，我们都看。直接。家人们，你们说是不是？没感觉到咸。不咸是吧？正常的咸。你再往再吃，再往里吃。再往中间吃一点。想看爱宝，想看爱宝，爱宝，爱宝要看你爱宝，爱宝快来爱宝，要看爱宝，爱宝来了，嗯，很好吃啊，这一个口味特别重的，谁要？谁要？啊，你接，谁要？请坐。啊，谁呀、啊？我看一下，你叫我。爱宝在哪里？爱宝，爱宝，爱宝呢？我帮你叫一下爱宝，爱宝，谁是爱宝？糖宝，糖宝，糖宝，糖宝要看糖宝。是的，是有点咸。嘴是胖硬的。糖宝接电话去了。这个饼我第一次吃，很好吃、啊，里面是梅干菜。我本来以为是甜的。你好，必须，你好，必须，国内的成功啊。糖宝接电话。这个地方，像平常安徽的。江苏人民欢迎您。有多少朋友明天晚上有多少宝宝会到现场呀？谁会去现场呀？去现场的扣一。不是，可能今天要去看龙山那个怎么变样了？没化妆，没化妆。
纯素颜。红盒了，没看出来。哎呦，哎呦我的妈耶！等一下啊，把你们摔了。这个平衡很难掌握。嗯，可以了。大家快点分享直播间，上三万人，上三万人，我们邀请糖宝，邀请糖宝。这不是，这是江苏的特产。要看猴宝，猴宝。看过爱宝。要看猴宝，爱宝。要看糖宝，爱宝嘞，猴宝，还有什么宝？挪一下。还有谁呀、啊？摔得好痛啊！对不起。这个真的，这个真的摔，摔的。糖宝要看爱宝，爱宝看糖宝，糖你看猴宝，猴宝要看，要看，要看肥肥，肥宝，肥宝。那你做了有问题，你吃起来好好反思。宝来，躺，鱼姨抱抱，鱼姨，鱼姨，鱼台，他们叫姨，这是阿姨的姨。哦，鱼姨是你，是谁？鱼台，我也不知道。狼宝，哎呦，把它想的。哎呦，我刚有点吃。叫狼宝的时候，打冷战。打冷战，是谁说出了这种话？明天还播吗？明天下午播吗？好嘞，你们还播吗？嗯，还在定，还在定时间，还在定、啊。嗯，你可以回头，他说这人说什么？不知道几点播。你可以回头，但不可以往回走。逆行是全责，这是谁的粉丝啊？什么意思啊？怎么突然之间就不能逆行？知道没有？哦，这种逆袭不能逆行。江苏人不错，嗯，是的，嗯，对的，每次去到一个地方，他们都对我很好。但是这次江湖来江苏，你们不能说我屁股对着你们，不能再说我屁股对着你们。我跟你们说，我在直播，我两边都要考虑，不能说我屁股对着你们。哪个酒店？我告诉你，明天就不住这个酒店了。明天换酒店了。须臾，须臾，没化妆化啥啥？你今天不播了，偷懒是吧？啊，今天也要好状态，明天在师傅直播间火力全开，是不？小心你的皮，好吧，小心我的皮。哎，我这两天唱歌是真的觉得没气儿了，我真的，我发现我师傅是铁肺。铁肺，你看不到你，是不是铁肺？所以我休息了六天了。他唱歌，他嗓子哑了，他还可以靠气息顶着在那里。我是，你都没哑过啊。我的，但是我就是已经就是感觉我维持这种状态。怎么，刘佩？啊？你是怎么这个状态呢？我没看你这样啊。我是铁肺，我是不是铁肺？嗯。没有换酒店，这里离直播的地方太远了，一个小时，嗯，受不了，路上路太远，来回两个小时，嗯，他太会耗能量了，很没来，是一样的，把他拉起来，哎，跟我一样的，这我看见有一件一模一样，这个太好了。现在就没有人认识我了。希尔顿酒店，你想多了，没有。应该和师傅学习用气，你怎么了？因为要，所以要搬过去。什么？你没气吗？就是我明天搬过去的。不够，要练，要练，要去游泳啊！可是我每天下播那么晚了，我去哪里游泳？下午游呀。下午游完，我就马上没力气了。对主播来说，特别是像我们这种。
还要晚上工作还体力的，真的没时间健身。嗯，我有时候健完，我都真的晚上就是累的，眼都睁不开了。好好体力，夜行衣两个小时。大晚上穿个黄色的。这个好。我们下了飞机就直接过来了，就吃饭了，还没回房间的，穿这个衣服。爱佛佛是那啥？他说我这样子拉扯。嗯。菲菲，菲菲还是佛佛？叫菲菲。好吧，拜拜，晚安，拜拜。我要下播了。嗯嘛，再见。你要干嘛去？飞机让你打电话，那飞机。你不是听你说要下了，我就再见。你要吃吗？我还要吃。咋嘞？来吃龙虾，家人们，吃龙虾，吃龙虾，疯了，吃龙虾。龙虾节吃，今年把今年一年的龙虾全部吃完，哇！再续一次完。